我发现现在的人出门旅游时打包行李完全是个搬家现场，明明只是出门几天，却非得把一大半衣柜里的物品都塞进行李箱里，恨不得将传品3件套和烧水壶这些都一起带上。我经常在机场看到那些排队的人拖着满满当当的行李箱，气喘吁吁的赶飞机。很多人以为自己需要带的这些东西呢，到了目的地后才发现一半以上根本都没用，但无奈行李箱早就被你塞满了，而且你还会面临行李超重。为什么呢？因为有太多人打包的时候带着万一我会用到的行李，然后这些东西基本都是在行程结束后原封不动的带回家。我作为一名长期旅行者，可见过太多这样的场景了，尤其去到一些国家交通不便、街道狭窄和坑坑洼洼的路上，连拖行李都困难。所以今天这期视频呢，想分享旅行前你需要断舍离的这10样东西。这不是教你节省空间那么简单，而是帮你学会判断什么东西才是真正重要，什么东西可以完全丢在家里。看完这期视频之后呢，不管你是短途的周末旅行，还是想周游世界，这些技巧都能帮你精简打包，提高效率，也让你享受每段旅途的美好。第一件需要断舍离的物品就是陈旧的旅行装备。有多久没检查过你的行李箱了？很多人会觉得，哎呀，我的行李箱还能用啊，扔了多可惜啊。他们看起来是没问题，但实际上那些细微的损坏，比如卡住的拉链、磨损的轮子，可能会在你需要它的时候掉链子。想象一下，你在异国旅行时，行李箱突然坏掉，这样狼狈又尴尬的场景，真的是我们在旅行中最不愿意面对的。甚至还可以断舍离掉你那些不合脚的鞋子，不再适配的手机插孔的数据线，已经坏掉一半的雨伞等等之类的物品。在每次旅行前，你最好检查一下你所带上的装备必须要完好无损，坏掉或者是不好用的物品赶紧处理掉，不要让它们成为你的负担。我们都会在旅行打包时想着带上很多以防万一，尤其是重复类型的物品。就拿手机充电器来说，有些人会想着多带几条数据线，万一坏了或者是丢了还有备用。又比如说墨镜，你可能会想着多带衣服，万一不小心丢掉或者不适合你的服装搭配呢？其次就是电子产品也很容易变成旅行中的累赘，特别是你要携带手机以外的很多电子产品，每个设备呢都需要独立的充电器和数据线。其实现在市面上很多多功能的充电器，一个充电头就可以同时为多个设备充电，完全没有必要带那么多重复的电子器材。你是不是在旅行打包过程中会想着多带几件衣服来备用，然后呢带上很多衣服，想着可能会有不同场合的需求，但事实是这些衣物你也不会每件都能穿到。在你准备下一次旅行前，仔细思考你要带的每件衣服，将那些和你即将前往的目的地气候不符或者没有实际用途的衣服是完全可以不用带，尽量选择几套基础款百搭的衣服，能够互相搭配，也能适应不同的场景和气候变化。电子设备呢，是我们在打包行李时常常会纠结要不要带的物品之一。我们现在出门旅行基本都是依赖电子设备去记录很多美丽的瞬间。现在单单一部手机已经不够满足我们旅行时的需求，会带各种不同性能的相机、航拍机器，甚至是不同版本的苹果手机，就为了拍出来有种模糊复古的感觉，以及还需要带上这些设备的充电器和配件。问题在于我们很多时候会带过多和不必要的电子设备。说句实在话的，你在旅行中真正会用到这些电子设备非常有限。在打包前呢，重点是要明确哪些电子设备是你真正需要用到的。比如说这台相机的性能我能否通过手机实现？你肯定不想出门看景点，身上背了好几台相机，左右手又拿着各种其他的摄影设备。我个人来说，我最多会带手机和拍立得，有的时候我觉得拍立得都还是多余的，手机下能完成的摄影我都会用手机去完成。在旅行前呢，是个很好机会去清理掉你梳妆台里已经过期的护肤品和化妆品。你可能会想着带上那些快用完的护肤品，或者是在家里被闲置的一些中小样产品，但问题是这些产品是否都已经过期了呢？清理掉你已经有的一些过期护肤品和化妆品，不只是在物理空间上为你提出了更多行李空间，更是让你放心的去使用全新的产品。如果你发现化妆包里还有几支已经用了很久的口红，或者是粉底液的颜色都已经氧化，为什么不趁这个机会清理一下呢？只带那
些确实还在有效期内，且你真正会使用到的护肤品。你是不是每次旅行都想带点纪念品回家？无论是购买当地市场上的手工艺品，还是一些带有当地特色的商品，但回家后我能说100%的几率，你会发现这些纪念品并没有什么用途。很多人买回来呢，只能是放在角落里积灰。其次呢，从实际旅行的需求来看，纪念品很可能成为你行李中最无用的部分，因为你需要更多的空间去装必要的物品，而这些体积不算太大的纪念品一旦累积起来就真的很重，更不用说有些纪念品还可能是易碎品。你真的想为了这些物品牺牲行李的空间和旅行中的松弛感吗？有些人会收集自己去过的一些景点的地图、活动手册，甚至是一些过期的门票，作为旅途中纪念性的代表。然而这类的纸质物品往往从有用变得毫无意义，一旦你离开了那个景点或者是活动结束之后，它们的使用价值也随之消失。我曾经也非常喜欢收集门票和电影票，但是过了几年之后，我回头一看，上面的字全都是模糊了，我真的是完全不记得我看过哪些电影。所以说你与其收集这些票根，还不如就直接简单的用手机拍下来记录一下。一开始你可能会觉得它们是种回忆的象征，但这些物品的实用性并不会随着时间的推移而增加。每次你打开抽屉看到那些无用的活动手册、景点地图、票据、门票，你真的会回想起当时的旅程，还是说更多的会为这些不知如何该处理掉的纸质物品而烦恼呢？接下来要断舍离的就是那些专门为了拿去旅行时能使用到的工具，是我看到小部分人会打包进去的物品之一，比如便携式的手持熨斗、折叠水壶、旅行装的餐具。你可能会认为这些工具可以帮助你应对外面不太卫生的公共设施，但问题是这种思维往往让你带上了更多不必要的物品，导致行李过重。如果你是特别注重个人卫生，或者是对某些工具设备有强烈的需求，这些东西可能确实会带来某些便利性，那么带上它们是没问题的。但要记住，这也意味着你要牺牲行李箱的重量和空间。相反，要是你追求一个轻松的旅行体验，你可以好好平衡一下这些工具是否真的必须。很多时候你会发现这些工具完全是可以通过其他方式去替代。好了，这个就是以上今天所有内容。如果你有任何不同的想法，欢迎在下面留言，也分享给更多人看到。如果喜欢今天这期视频，不要忘记关注和点赞，是对我频道最大的支持。那我们下周视频再见，拜拜。